大家好，小丽今天分享法国报刊释义《受左右的医学》，节选自《Le Monde Diplomatique》。我今天拒绝让大家佩戴口罩，法国政府也从来没有这样说过。如果我们这样说的话，将是不可理喻的。说这番话的并不是盲目乐观的人或者是阴谋论者，而是法国总统本人于今年4月中旬时所说。而当时新冠肺炎已经在法国造成17000人死亡。今年3月12日，法国科学理事会所发表的首份防御措施意见中指出，要给法国民众保障足够多的消毒洗手液和外科口罩。他们还补充说道，若要让这些措施具有公信力，则必须不具备任何政治色彩。然而，自那以后，在法国不佩戴口罩则会被罚款。在是否需要佩戴口罩、新冠测试、感染人员追踪和线人之间的差距，解释了今年7月新上任的法国总理 Jean Castex 的工作重点，即恢复民众对权威机构的信任。而这将非常困难，因为民众就连医疗机构的信任都已荡然无存。法国最高医疗署 AHS 主任 Dominique 女士说：“我们注意到，和第一波疫情相比，民众已经不再信任法国权威机构给出的意见。”所以，我们现在说话时异常小心，为的是能够重新赢取他们的信任。法国传染病学会主席皮埃尔·达坦也表示担忧，他说：“信任危机是十分严重的，若不采取合适的措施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”自今年3月起，法国马赛一名叫迪迪·豪沃的医生就认为，使用羟氯喹和阿奇霉素可以有效应对新冠肺炎。法国公共健康高级理事会主任弗朗克·肖邦说：“科学本来就是基于争论的，这无可厚非。但是像迪迪·豪沃医生这样哗众取宠，则会让科学界变味。现在关于新冠疫情还充满不确定性，有两件事还使得整个事件变得更加模糊。一方面是外行人很难看懂关于新冠肺炎的相关研究，另一方面是业内的利益冲突。”至少是业内的一些人和产业之间的金钱利益冲突。其实不难发现，确实法国很多的医疗机构，如法国药监机构、法国最高医疗署、法国公共健康高级理事会的高管，常常是和医药公司紧密相连的，而这些医药公司又参与到了这次新冠肺炎药物的研发过程中。这些医药公司有赛诺菲、吉利德、罗氏制药、诺华制药、拜耳制药等。但是在今年3月、6月和9月的法国糖尿病药梅加豆和丑闻诉讼中，人们听到的最常的一句辩解的话是：“他们之间是有关联，但这并不是冲突。”